是川哥。今天是2019年的元宵佳节，灰摩卡有幸受到了俄罗斯组织方的邀请，来到了位于莫斯科市中心的克里姆林宫。今晚在克里姆林宫剧院，我们将欣赏到来自四川歌舞剧院带来的大型舞剧《长风笑》，一起感受一下吧。